这2天小米预期发布之后的测评视频应该都看过了，可以说一大部分车评人都是了小米预期，评论区也有不少质疑的表示小米依旧是这么会营销。不过说车的阿飞直接发视频回应大伙的质疑，一共200多家媒体和车评人去阿那亚金山岭试驾小米预期，全都是媒体邀约没有充值。前前后后得折腾了3、4天，所以这次有800块的车呢，自选午餐150块的这个午餐带金刷，在这个阿那亚金山岭给你安排一宿住宿，每个价值可能有大几百。好家伙，这大热天折腾一趟最少2、3天，800都不够请一个摄影师的。而且既然不是充值视频，也就意味着没有脚本，媒体和车评人都是自己的真实感受自行发挥，小米也不会干预你发的内容。有网友则调侃道：“你充没充值我看不出来，但是郑哥出没充值我100%能确定。”